是打算先升级二本科技再方便营死货。那样的话不知道啊，不过 Sky 并没有拉出农民去侦查，所以他不知道瓜比是怎么样的开局。如果是知道这样的开局的话，有可能会进行一个 Tower Watch。因为先知而且是一个不放兵营的这种开局的话，很难挡住人类的这个 Tower Rush。 我们看一下，现在才侦查，不过去到的那时候那名啊不是侦查，这只是练级，拿出两个民兵配合大法师练一个后边的苦工过来瞧一眼，看到他是练哪，是从往左走呢还是往下走，这样的话我的先知带着两条幽灵狼随时可以找到你的练级点。这两位选手都是 Sky 作为 PGL 参加过 PGL 比赛应该是最多的，而且获得过这个冠军也是最多的，而 Grubby 也是世界上公认的兽王，虽然在 PGL 里边是没有拿过一个非常好的成绩，但是他的实力大家都是不会怀疑的，所以说两个人都需要证明自己。上一届是我旁边的这位嘉宾解说三零拿到了冠军，再上一届第二赛季是莫拿到了冠军， Sky 是不是也应该在非常怀念自己第一赛季拿过的这个冠军，而瓜比来讲是在 PGL 比赛当中一个冠军是前三名都没进入过，真的两位选手都非常急切的需要证明自己在本届卡帕职业选手第四赛季。大法师要到了先瓜比的家里想练瓜比的小点，但是魔不够，他现在只能就打打骚扰一下。再绕，因为这些点练起来太伤了，有水元素或许会考虑练一练。有水元素，有一个买鞋子，Sky 的啊，就是他的 Sky 留的风，就是 Sky 用他自己的战术的风格，就是只有很少的步兵，而就是 Infi 的话，他会很大量的步兵，因为大量步兵的情况下，有可能可以进行一个二发火魔，一个 Tower Watch 的战术，而 Sky 的话很少会用这招，他基本就是碰到先知二发，基本肯定就是兽王，99%。99%啊，概率太高了。好，好，终于是找了一个点，把自己的英雄练到二级再说，而且这个点非常的安全。卡比虽然说也是在一直的探路，但是找不到对手到底在哪儿了。利用刚生产出来两个步兵，赶紧从自己家门口开始清理一点。好，二本科技，现在我们看一下，好了，已经后边两个步兵已经在酒馆那里等着，这个地方进行压制，大法也到二，而这个时候正好是 Grubby 出门啊，他现在他二本建筑要被拆一次了，对，我们刚好出门啊，还好位置比较好，位置非常好，是拆不到，进去是否会啊，还是想进去的话，但是想拆 BS， 想点这一个灵魂归宿。还是能拆掉，不过要死一些步兵。现在 Grubby 也是赶紧回防，加速选中直接使用一个 BS 被打退，然后这个地洞强拆一个地洞，强修赶紧修，这个火力能不能打得掉呢？还是好像还是好，这个苦工先进入地洞，然后再出来把这个位置给把自己的步洞这个地洞给包围住，这样还是打掉了。这波 Sky 非常的赚，不过这里卡进里面肯定要回城了，再转一圈，对，打算再打一个地洞，兽王还有魔法，好，带一个豪猪召唤出来，先知是没有闪电的，这个冲击波也秒不了步兵，对，这一个地洞由于是苦工的位置不是很好，有隐身斗篷，对，非常漂亮，还是想再打一个地洞，这波真的非常非常的赚，然后接下来可能是带三个塔一波流了，我们看一下隐身斗篷是不是会卖掉，因为第二天马上就要来到，到了对手的家的时候已经是亮天，看 Sky 做一个什么样的选择，钱不够，没钱，刚刚到100，先练练级，现在钱不够，不然进行一个
Barbie 这边是刚才杀掉了不管是福特曼也好或者召唤物也好，先刚刚到二，敲一波民兵，我觉得如果说刚才直接买三个迷你塔，这样是不是有一点草率，打得有一点，这样的话就是危险，就是他现在也可以，因为别人没有 BS 没有白流，他驱散就是会非常非常慢，他等三四个法师再去的话驱散也没好，那时候可能成功率会更高一些。人哎转了，已经放弃了，选择是双 B 一，不知道是否会用飞龙，先着闪电链抢一些小怪的经验值，扭头扭头被减速，想围加速卷轴是，哎但是有个小企鹅，这个小企鹅一直卡住了这个白牛，这个牛头人好像还是有点危险，这边 Grubby 的火力集中在了一个牧师身上，冲击波带走，不过现在没有闪电，那两个法师很难死啊，狼骑有网，现在先知还想啊放一头狼去追这一个女巫，然后另一个女巫先点死再说，自己也死了一个狼骑，两个步兵是被减速的，嗯，会不会选择回城呢，不回城这两个大军很可能交代掉，对，女巫的魔法值不够了，而不过这个减速的效果实在是有点长啊，这个大军放弃保另一个大军，嗯，女巫没魔，现在实在是41人口，而瓜贝这边是一个38的人口，还是在拖，因为自己家里如果不拖的话很可能被别人带跑，他选择的是暴狼骑打Sky 的暴法师，这边刚才是一本巡捕直接吃下了，已经抢一个宝物是守王拿到，现在要拖出民兵，这波瓜比很可能要按回城了，先知的位置很差，单船是一个单船啊，走开非常的极限，嗯，大局要交代掉，现在就等级而言 Sky 已经拿到了一个非常理想的等级，大法师也到三了，而且对方的等级限制在了一个22，你如果身上有三个塔的话、有就是这波就已经可以把瓜比打死了，瓜比是否会选择对拆就看瓜比了，四个狼骑了，已经有了这个跑狼骑的可能性，对啊，不过先知现在没加速卷轴只能回城，他只能硬打这边哦，带回城还是打算带回城，因为自己身上硬打，他因为没有加速卷轴，这样硬打的话他是肯定扛不住的，但是 Sky 的部队离自己前方的塔有点远，赶回来的话前方又买了加速一个小生命药水，前方的这三根塔很难保得住，是保不住的，哇一头大白熊很好看，先知的一直被点，好加速卷轴使用，先知再放个 slow 啊，不过还是跑掉，而且现在 sky 就是可以在里加，哎有机会，但有狼骑保护，现在 sky 继续造塔，然后拆地洞，然后如果身上有回城的话就芭比就对拆的话也没有就很大的，身上的药膏被刚才那只小猪给点掉了，这个药膏已经用过了，这样的话先知一直是一个不到100血的状态，回家怎么补给呢，这边上电牛头也卡在家里回出不来，而且也没魔放冲击波，没血没魔啊，血还是比较有的，但是你强出来啊，强顶出来，开出一个无敌想强出来啊， Sky 围住了，围住了，已经围住了，这是等你无敌好无敌克过这牛头，下面这个女巫是一个缺口，能不能打开，主要比直接打出了 GG。